然后一家人一起吃顿饭，然后跟老外一起整一杯，下一干杯。好，现在我准备去下厨了。这个糕好好整，而且这个糕还是新出来的。今天呢，就是我来负责下厨啊，然后呢，小刘就打个下手就可以了，其实就可以休息了。那我去吃去了。哎，我就这么一说呀，大家一起做饭热闹一点嘛，是吧？一家人一起做热闹一点。怕你忧伤，怕你哭，怕你孤单，怕你孤独，风中千山万里，朝朝徐人啊，哎，晚上给我准备成一盘，给我分。就回头是吧？然后把它放在冰箱上，就那个吧，为什么？家里面的冰箱烤出来吃，你冰起来这个，因为放在这儿是浪费了。每次回来我的小姨就是医院里面买一点这个老酒起来啊，一开门是扑面而来的香味，看着这些老酒啊，心情就是好。啊，我现在就慢慢把它存着，20、30年之后啊，老有消费的时候，整出老酒整个花生。我现在就是不同的酒都给它放进来。这一款酒是我个人比较喜欢的。哦，这一盘酒估计还剩了100斤吧。哇，整个1星期就够了。鸭子炒。汤也来了。还是漫长的旅途。这个还是在家里面整两个小菜吃起来舒服。小片儿都是这样。待会儿，我有看。这我早上几个月不见。现在家里面菜就少整2个，整几个小菜就可以了。这个好好看的哦。哎呀，你们发现不理你小儿子，我们不打扰你们。原先就跟我说起，知道吧？上次请你回来待了半天，是吧？对吧？中午的晚上就是白天了，回了回家。这样回来我昨天晚上，今晚上还要在晚上，明天早上就登车了。要求不要不在乎。你去赶场。哦，去赶场哦，知道了。在。你在这里干嘛？来，就来去看小弟弟是吧？楼梯上爬来爬去的。对呀。走吧，我们走了。然后我们赶集去了，哥哥。耶！对对。爷爷早上。爷爷早上好。爷爷早上好。哎呀，英雄阿姨早上好。走了。上香车。我们做绿卡吧，我们做。就在我上面。你就不去了吧？我去买点菜。哎呀，我不去。我去买点菜回来。你不晓得赶场了，我去买菜。买几个鸡回来吃了嘛？好。我要叫你不行，我就去买鸡。我去买菜。走吧。自己坐好啊，乖乖。马上就春节了，去看看镇上人多不多？肯定多，你不用想。我自己没安全带。
我觉得一点都不辣。这里够不够了？还不够，我要很多才够。我们的早餐就是从一碗面条开始的。想吃什么？我跟你说。我要吃五花肉。走吧。还要买生菜。好，走。买了几斤鲫鱼啊！今天中午又吃鱼。很多朋友都说快过年了，我们这个镇上热不热了？媳妇儿，这菜市人多不多？热了，人多呀。好，我也想拍照。菜涨价没有？菜好像涨价了。涨了一点啊。涨一点。但涨得不多，是吧？现在人还是多起来了。慢慢开始多了。过年了，还是有点人，是吧？但是现在还是老年人居多，你看到没有？主要是年轻人这会儿应该还没起床的吧？是太早了，现在还不到9点钟，还没起床。又是一年春节啊，哎。对呀，这一到年关都感觉好紧张啊。看着就过年了。盘点一下今年挣了多少钱？我不紧张哦，我紧张什么？我现在又不会被吹喷，我媳妇儿都有了。这回别人问你二胎了没有？是不是？我媳妇儿也结了2胎也生了，这没有话题了。现在土豆买了吧？土豆。好，买点五花肉，买点鲫鱼啊，就回去。就回去了。家里面小菜都有，就今天中午吃鱼吧。我们准备回家啦，走。鱼专门装在那个盒子里的。先把鱼拿去喂起来啊，待会儿死。今天买的菜收拾一下，准备做午饭。你买那么多生菜呀？只买了4窝。那就今天就把它切嫩点嘛，就。对呀。老的就不要嘛，要不买那么多。中午吃鱼啊，晚上吃五花肉啊，我上厕所去了。哎呦，这个造型很特别啊，很别致哦。这个造型，是吧？每天没得事就挂哈子，每天都要挂。啥了，我来做。你就不要做了，爸爸弄的鱼比你弄的好吃。他弄的好吃的。爸爸弄的好吃。那我拿来做，我吃现成的，我不是为了我的钱呀。我跟你说，爸爸弄的鱼真的比你弄的鱼好吃。爸爸那个包儿呀。我说的是实话。小豆子咋做的？包儿是，那我就包儿是啥呀？拿来弄。鲫鱼豆腐汤啊，熬到白，再熬一点。这中午还有香肠朋友。吃饭了。对。睡着了没嘛？睡着应该睡到里头。睡着没得嘛？睡着了噻。哇，2个人鱼了吧？对。我挨结果炒点面有不错。吃嘛。鱼来喽。再来一条。吃嘛。吃嘛吃。爸爸做的鱼是杠杠的，我跟你说。你这么大？那个大鱼，这大鱼，那个大鱼。为什么嚼不动？这个家常鱼啊，煮起来就是好吃。这鲫鱼，200块一条是2啊。喝水。不要在那边晃，你慢慢吃，你慢慢捏。我想喝水。跟你刚才说的一样。到那个鱼多吃哦，你看。到那个嘛，我还不让你哦，跑不到一下啊。到那个就是那个鱼哦，多大？钓鱼死了。钓那个花鲢是钓一个。花鲢死了啊。就是看刚刚碰不到，这个能刚刚能碰到。你还常给你跟差不多，你吃什么就不吃了。都吃不吃都没啥可吃了是吧？要吃些，这个刚刚捞起来看着。
根杆杆不行吗？那2根杆杆嘛，抖起来就行了嘛。嗯。看看，都抖不起来。好。不行。好。我来了。哎，男的朋友跟小妹进来看啊。那这还有闻下那个药，当然不一样。可以比较臭味了，还可以吃。都可以把咱那破掉。对吗？到处破掉，我就我吃。哎呀，我都自己，这都看了。我这还养过。也还就破鬼了。这个今年那个银行没在一起。深圳那个整片片都是嘛，一他妈做交易。哎呀，咱们抓起来喂你一比喂几天就死了，很奇祥。这个意思了，但是这样长这个有大。是啊，他们大年纪小朋友带不习惯，所以他就死了。这那个意思大。我倒不够快。这边炒菜够不够？够了，可以了。这边的味道再小点。肯定我还在投影这里噻。跟关键那个又多辣了，嘎。还是有点辣哟。今晚关键那个又辣。好嘎。哎呀，我多，你这看不见的。这破多点你这我们给你好干的。有点油味。好干。好干。好干的。尝下子多浇一头，进味味。有味道。今天把那个整个人在臭了，它非一臭。这家看还是死干的。那这出来还是香的嘛？没错。今天把我们整来吃哟。这个给你弄了。好吃多吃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。我们今天早上起来的比较早，就是为了看这个日出。我们6点多就起来了。你看，哇哦，它好漂亮！这个景色太棒了，老公。我们出酒店下面，你看下面有一条很漂亮的公路，走吧。那个紫浪好像是已经打开了。是的，这是最美滨海公路。带小马还有小易过来看海。其实早上的时候，这个风也不是很大，然后也比较温和，比较舒服的。我想下去玩。
不能下去，里面的海是禁止下去的啊，里面是禁止下去的。这边可以看到很多香车美女，还有帅哥，有很多网红过来打卡了。这地方景色是真的挺不错的。我们光跑车都看到不知道有多少了，今天这会儿都还比较早，这会儿。来，开始，我们一起拍照哦！3、2、1，茄子！耶！老公，你选的昨天晚上那个酒店确实是很不错的，你看就在上面，然后就直接可以看海，在下面。其实我们就住在上面的。风景是真的很不错，下面就可以直接看海。晚上在酒店里边就可以看海了，早上看日出。这个地方是属于最美的，海滨公路。对，最美的海滨公路啊。可以吹着海风，看着海浪，再听着海的声音，然后吃着海鲜大餐，齐了。小玉这么小也过来看海了，你看。我们拍了很多照片，到时候可以拿来洗出来做留念的。啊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准备回去吃早餐了。早上的话就可以拍到很漂亮的风景，因为人少。好，我们拍了日出啊，现在回来吃早餐。酒店给我们准备了早餐，啊，来，早餐也是昨天晚上订好的。欢迎光临。妈妈，我想吃葡萄。吃葡萄呀？葡萄是水果，我的碗怎么不见了？你想吃哪个？我的碗怎么不见了？哎呀，吃的好饱啊！小玉也醒了。好爱妈妈的小玉。妈妈也爱你的小玉。爸爸。打个招呼，在哪里啊？我在哦，哟，小玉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我们这个露营的第3天啊。我们今天呢，准备把帐篷收了，然后去这边找一个酒店住一下。确实，很多朋友说了，带2个小孩出来旅行啊，比较累。这一次带他们2个人露营啊，确实超出了我的认知范围啊。确实太辛苦了。因为小满他要去玩海，所以说我们要2个人分1个人随时看着他。小玉要哭要闹，然后我们要做饭，要洗衣服啊，要洗东西。然后还要拍视频剪视频啊，所以说小妞，特别是小妞啊，更辛苦。所以说我准备找个酒店，媳妇儿让你去好好休息一下啊。好。就是出来玩也不能太累，因为带2个小孩确实工作量比较大。我们先去酒店，对啊，洗漱一下，衣服洗一洗啊，好好洗个澡，然后好好休息2天，然后我们再去玩啊。对。行吧，那么现在就开始收拾东西。小满来打个招呼，小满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满，我今天30来。啊。这边的太阳实在是太毒了，小满2天就晒得非常的黑了，所以说今天我们给他涂了防晒，戴了帽子。今天的太阳更大，朋友们，你看，今天的太阳很大，天气也很好。哇塞！小妞在收东西啊，我就负责看2个小孩啊，这车上有1个，外面还有1个。小玉啊，小玉，小玉，爸我在哪边？自己在车上吃手。好，你玩吧啊，不要哭啊。
这个露营的时候有多舒服啊，收起来就会有多狼狈啊。这是搬家式的露营啊，这东西特别多。现在要开始一个一个打包，先从帐篷里面收啊，收完再收帐篷，最后装到车上。好，现在我们东西收拾差不多了。我现在把这个垃圾用车拉到前面垃圾站，就大家出来玩啊，真的一定要就是爱护当地的环境。我们来的时候怎么样，走的时候就怎么样。来，装车。还有两袋，我就用车子把它运出去。把这个垃圾丢了啊，回来就可以开始装东西了。这个也不远，就在前面的路口的位置，就是要开车过去啊，因为骑起来的话还是有点远。全部都已经捡得干干净净的了，然后就开始收我们的帐篷了，最后一道工序。好，剩最后一个帐篷了。哇，这收了快2个小时了吧？这个工程有点大。没事，因为你住的舒服嘛，东西肯定就多。对。啊，没事，收拾也是一种乐趣，是不是？人生就在于不同的体验。这就是折腾嘛，是吧？对。不折。我老公有比基尼美女。哪里？那。妈，一天到晚真的是认真一点啊！我还以为真是啊，你们看，真漂亮，风景啊！多么漂亮的海景呀！我们现在要走了啊！帐篷马上拆帐篷，小刘，拆帐篷啊！拆帐篷了，回家啦！你哪个家？你有几个家呀？你有几个家？好，最后一个婴儿车，上车吧。这个不一定能关上门哦。试一下啦。我给拿过来。不要急啊，下次有什么好玩的跟我们说。好，我有问题联系。再见。拜拜拜拜。看吧，收拾完东西啊，现在我们准备去酒店。请减速，即将在地面虚线处掉头。这两天三亚的人还是很多，你看到没有？太多了。这两天三亚的人太多了啊，现在。对，特别多的人，我还以为那个，这春节过完了嘛，应该人少。对呀。就春节过完了以后，你看这几天反而人不少。哎，要不我们这个到周边看去转一下，可以。先就不在三亚这边玩。对，我们找点那种不是景区的地方。这边景区太热闹了，景区人多太多了，然后晚上我去，那简直那个人那个好 happy 啊！晚上不夜城里面。特别是这些那个比较热门的旅游景点啊，人很多。而且你看现在这个堵车，天天堵车，这条路天天堵。对，你看这边是那个蜈支洲岛的那个停车场啊，全部停满了车子，都没地方停，马路上到处都是车。朋友们，给大家避个坑啊！这个旅游景区的水果千万不要买，你们要买的话就直接去那个超市买就行了。对。我光用芒果吃。好，马上妈妈给你弄啊。我们到酒店了啊，整整收拾了3个小时。你看，你们3个都收拾完了，就剩我最后一个了。对，你收拾嘛，现在我洗衣服嘛，是一样的噻。我洗衣服嘛。你看，都是等你们全部收拾完了，我最后一个。这就是一场硬仗啊！整整3个小时，跟小满洗澡，小一洗澡，我洗澡，然后洗脏衣服，收拾东西，衣服马上洗，我衣服我也洗。你的东西是我收拾的啊。你收拾东西，我洗的衣服嘛。你又洗了2件衣服，不得了了。才2件，谁才2件？你跟我说一下。可以啊。才2件。哦，好，现在我准备去晒衣服了啊！我去晒衣服。这个没有半斤酒，不可能喝成这个样子。啊，没有半斤，不可能喝成这个样子啊！这是完全喝醉了。刚刚把衣服洗完啊，在海边住了几天，在酒店洗个澡，太舒服了。哎呀，浑身都轻松了很多啊！回来就收拾了现在。啊，其实，在海边这几天吧，确实啊，我跟小刘2个
都没有玩到，就是全程都在陪2个小孩了。这2个小孩确实事情比较多啊，很累，但是真的觉得挺值得。你看小满在沙滩上玩的太开心了啊！这2天我们现在住2天酒店啊，然后休息一下，调整一下，也让小妞放松一下啊。确实这个出来是真的，朋友们说的很对啊，确实很累。不过没关系啊，我觉得很累，但是也很开心。所以这2天手机没时间看手机啊，大家的留言也没有回复啊，就每天都像打仗一样啊！终于可以放松一下了。晚上我们去周边的夜市逛一下啊，去好好的带小妞去逛一逛夜市，买点衣服啊，去吃点当地的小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也许就是旅行的这种乐趣吧啊。累一点啊，因为出来不是来度假的，其实是来旅行的，是吧？让小马也能够长见识。拜拜了，朋友们，下期再见啊！今天我们又来农场啊，准备去看一下那个李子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也请了一个朋友啊，也是种李子方面的专家过来，给我们去指导一下，是吧？对，我的老乡。走。都在这边啊，今天也带团队过来转一下。这个就是我们强哥啊，这个李子专业户啊，干了很多年李子，自己也种了很多李子，所以今天就喊你去看那个李子，往上面走。不，他是我认识第一批种有机的，我们认识已经5、6年，我回来搞农业就认识他了，说能够坚持10年做有机生产，难怪卖这么说实话，嘎，有机现在很少。对啊，蔬菜种的很少。他整个园区是坚持到现在，都是坚持不打路不用，是不是嘛？真的不用化学，不用化肥，不用农药，不用地膜，不用不是地膜，不用除草剂，晓不？你看它这边草都是全是经过人工我切的啊，一直都是。这个农场它最主要的一个条件是水源啊，这个上面直线距离10几公里吧，就是西岭雪山。再到后面就是4姑娘山，这些水的话都是雪水，然后这边上游是没有工厂，就我们整个农场现在用的就是这个水，因为我们农场要好的产品的话就是水、空气、土壤，所以这个地方真的是非常好。你夏天这个地方带整个那个，就是我们的漂流啊，他们有夏天有啊，滑桨、漂流都有啊。看好强哥，可能第一步就是开荒，先把草要割了。这草确实你看嘛，太狠了。对呀，这边你看那边李子树高，你看那个李子树嘛，树子是安逸。稍微要那么点儿。今天我过来喊你来看，你我研究下那个树子，如果过来管理，他们开始管理现在是。你看那个树形长得好好哎。对，到底是哪个支的？这是肯定销售哪个嘛？这马上要干什么哈？马上就要修了枝之后，打一道那个要清到园之后，然后上到有机肥，再把整体恢复出来。马上开花了是吧？看来就开花了，要修枝了。这是巨大的工程哦，差不多有200亩左右了。所以整个园区我们还是想打造一个生态，像这种，然后出来之后全部用它秸秆粉碎，然后用发酵粉把它发酵成有机肥，把它腐烂，然后再用它还田，用那个动物的粪便和它一起发酵，媳妇儿，猪粪和这个到时候一起堆肥，然后把这些杂草全部收集起来。只是说工程量确实工程量还是有点大，倒是真的。哎，没病出来的。你知道为啥子不？啊，你知道为啥子没病出来的不？啊，他那个是真没打药，晓得不？对。它就是整个生态平衡，万物都是有天敌的。对。它那个园区平衡了，在我们大量的使用农药和化肥的时候，你知道为什么它那个病虫越来越多呢？你晓得？因为你把很多有益的，对，你把它杀那个虫子，也把它杀掉了，晓不晓得？没天敌的了，它就没天敌了，所以就容易泛滥一种病泛滥呢。它的素质是对了。没啥子病，跟桃胶之类的素质这整体主干是基本上没有啥子病啊，没毛病的，而且长得挺大个，所以说人家素质很好，人家素质根本就没有坏，又没啥子，你没见过这么好的素质，其实素质就是好好的利用起来，利用起来明年就得是。但是我感觉好像这个要结果子的话，感觉还比较难呢。不难。不难嘛，不难。但是你看它这树上都没啥子分支的，我觉得。对，那就要这种不要分支的。它这种模式就是汶川茂县他们种植的模式啊，它是往这边来，往四周扩展，因为它的那个它的现在建就了，大家就是密了一点。这啥子品种嘛？翠红的和青翠的。哎。啊。它这种修剪模式是对的，这边它就这种模式。强哥，我现在最关心的问题是，应该是明年子能不能结果子？啊，不对，是明年子还是后年子？明年子结。它这树根本就没出任何毛病，你只要把修好了，然后管理好了，明年子绝对结果子噻。然后你把这种坏枝，然后就是残枝、干枝
把它修了，然后再把它修成，你把那结果汁的流到这些给端起了，以后它结果子它结成那种像个葡萄那一转一转的这种，就像煤厂的模式，一转一转的，那就模式明显就是汶川的模式，哎，晓得嘛？因为他们那边的口感很好，真的很好，像冲天汁那种，这种煎了就是噻。然后这种流一过汁，然后这种给端起了。那你看嘛，那就是果子就在这一坨，蒙蒙的一饼面呀，这数字我跟你说，好管一年，后年不开玩笑，至少50斤到100斤一根，最低标准。这个数字嘛，50嘛，50斤嘛，像那几个大数字，100多斤、100斤很重，称上报。他那边的基本上100多斤，很多。这样看过去好大呀啊！整个山你们现在你给它转一圈，你们眼睛能看到的地方都是。这收拾出来是个大工程哦。就是收拾是个大工程。其实数字真的很好，我说兄弟，你跟我说对了，我。哎，这个草你看你们有没有信心把它除掉啊？比2个人都还高那个草。是8千万，13万多个平方，然后除以20，6670个工。6000多个工啊！6670个工，那么6670个工，你算哈，这边的人工好钱一天？差不多，平均差不多100嘛，平均。100你150能拿不出来。看着好多钱嘛要。6000多块钱乘一个。180，6670乘以，至少是180一天的。12万。就是除草，可能他大概跟我估计了一下，大概可能需要12万左右的这个人工。你要拉出去，你还要把它，还要浇水，还要肥料。你还有机器呢，就是那种你割草机啊。机器设备是有的。哦。你算嘛？10多万。光是清草。光是除草。还要修枝。修枝还没算。还要修枝。还要弄肥。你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到现在我看了之后，很惊讶的一个状态。树性很大，这第一个，第二个是他修建过，然后管理过，到现在我们来管理这片梨子鸟就很管理。唯一的缺点是，除草，这个是个大工程，是个工程。哦，说实话，搞那个就是真的要坚持，你看坚持这么多年，所以我特别敬佩这个大哥伟。过来12年，干了有整整干了10年，坚持到现在，真的不容易了。那梨子你还在坚持？梨子说管好，马上就准备我们入场就开始那个管好不？但是还要多支持哈。不存在。好，5年个说那些，还多指导哈，好，多指导一下。经常过来，你打个电话就过来了。要得。好，再坐一下。现在让朋友们来尝那个葡萄啊，这个一串200块钱一串的葡萄。你们也知道。好吃。这葡萄真的吃得好吃。说现在来是今天把个梨子呢园子理了一下，我这块大户呢我们搜查就准备动工那个梨子园，晓得不？就上来直接吃啊，不用洗都不用洗，开还就成，不用开，直接吃。10块钱锅吃慢点，10块钱锅吃慢点，吃慢点。那这边好多来不？好吃。高兴，真的是。